现在被推下去。大家好，我是云南太太，今天过来盘这个新海域，这个海峡沟，这个差不多长的话有40米左右。今天风特别的大，差不多有8、9级。刚才过来的时候开抽水的时候，差点被它吹飞了。来，旁边先准备一下。 差不多可以了，水退下去了，来，进行一下，黄金万两，开干！水撑不住了，看到后了，看见没有？水先给它关掉，来，这个坑啊，挺深的。 抽了有2米多到3米呀，抽了我足足3个多小时，长度40米，很长啊！来，这边看到货了，来，这个管给它拿起来。刚才这边看到货，哦呦，来，土8个，哇，这个可以呀，这个值钱货，来，哇，这里还有一条，又一条。 这个颜色跟刚才那条颜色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个颜色比较浅一点，那个颜色比较深一点。来，镜头，来，做到底了，鲨鱼，这条鲨鱼可以啊，哇，不要白雾了，见得我一脸都是了，这条差不多有个5、6脸，来，这边，看到，哇，红心白，哎呦，这条漂亮吧？ 这个起码有个3脸4脸哎，嘴巴一张一张的，来，镜头，又摸到了，这条也是土斑，来，哇，都沸腾了，又一条土斑，哇，今天碰到土斑群了，来，哇，什么东西？ 哇，石头给它搬起来，一下，我刚才摸到软的，这个石头大，一条鲨鱼，漂亮吧？哇，来，镜头，哇，这里。 哇，土斑了，来，这里还有，哇，一抓一大包，黑雕，小黑雕，这个个头可以啊，好漂亮吧？哎呦，这个个头有点小，先给它放桶里面，等一下给它翻身的。哇，这里还有一条，山豆，来，什么鱼都有啊。这里还有一条，也是黑雕，呦，这条可以，哎，别跑，等一下摔死你的，哎，跑下来了。 来，镜头。这个，来，别跑，山刀。哇，这条10几公大，这条10几公可以吧？都成斤了，这条起码有个2脸到3脸了，这个个头算是相当大了。来，呦，哇，这么猛！来。 看你往哪里跑！哇，这条也小黑雕，来，先镜头一下。这个臭土小的，这个就翻身，直接翻身了。来，哇，这个小山刀漂亮吧？这底下，哇，都沸腾了。来，黑雕，19公可以呀。 哇，这是在捡鱼呀，不是在抓鱼。也是黑雕，来了。哇，这里，躲在这里面。来，都沸腾在这里面了。好，连条，好，这一条，拉进去。哎呀，在这里面。来，漂亮吧？哎呦，等一下把你摔死了。来，这条下去。
哇，这里还有一条，哈哈，哇，这个大喷天哎，估计是大喷天，全部都打进来了，这个深度比较深，打进来它出不去，哈哈，淤青哎，碰到淤青的。哎呦呦，你看，哦，小19公，这条19公够小吧？这个直接给它翻身了，来，进去。哎呦，哇，这条土龟鱼啊，可以啊，来，哦，这里还有一条。哦，这个19公这个个头有点小了，来，给它翻身，直接翻身。哦，这里，哦，花龙啊！哇，这条可以吧？哇，嘴巴张这么大，干嘛？想咬我啊？漂亮吧？来，给你洗个澡先。哦，都是沙子。哎呦呦呦！哦，差点被它咬到了。哎呀，这里，哎呦呦，躲在石头底下。哎呦，哦呦，哦，手被扎到了。哇，挺疼的。哇，还在流血了。哦，这个伤，哦，流血了，流血了。哇，疼死了。看你往哪里跑！来来来，哦，这条，哇，这背上的刺，肯定是被它这个刺扎到了。来，哎呀，哦，哇，这里面2条啊，条19公，哦，还有一条，哇，这条土斑，来，哇，这里还有一条。这个眼睛都绿绿的，来，哦，这个等下给它带走，都放一起，来，赶紧找货。哇，看一下大货，哇，这条大吧？哇，这条，哦，来来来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哇，这个很肥呀，这条也是花龙啊，跟刚才那条颜色不一样，估计是品种不一样，主要是肤色不一样。来来来。这条可以，这条起码有1斤多啊！来，放土里面，来，啊，哇，这里看到尾巴了，来来来，哦呦呦呦，哇哇，先跑，来，哦呦呦呦，哇，也是花龙，哇，这条。好，来来来，这头，哇，这里19公都搁起来在这里了，来来来来，哇，这个都可以啊。哎呀，找了一圈过来，应该没货了，走，看他收货，我们就回去了。来，这些垃圾给他带上。今天收获还可以啊。哈，这个土斑，抓了好差不多有7、8条啊，然后19公这么大，19公抓了3、4条左右，还有这个，哇，花龙，这花龙抓了3条花龙，个头都可以啊，还有一条红心斑，这条红心斑可以，漂亮吧？然后这个，还有，哇，小黑鲷，这几条小黑鲷，我准备给它翻身的，这些小黑鲷个头太小了，直接给它翻身的。好，那这些拿回去卖的话，差不多也可以卖个200多一点吧，还可以哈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视频的多关注加点赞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啊，这个太小了，来去吧。哦，这个也可以给它翻身的，3刀太小了，来去吧。